奶茶，你快点吃，一会儿别让 Coco 看见了。Coco， 你怎么出来了？饿了呀？正好我这还有一个白馒头，给你吃吧。妈妈，我放学了。哦，不是，什么新买的呀？这是奶茶从垃圾堆里捡的，我现在去把它丢掉啊。非得在客厅玩，都让 Coco 看见了。Coco， 去帮妈妈买两包盐回来吧。可我在做作业呢，让奶茶去吧。哎呀，奶茶还有别的事儿呢，你快去啊，听话。我给你五个小饼干，我们可以做好朋友吗？当然可以了，那以后我们就是最好的朋友了。我把所有的饼干都给你，我俩可以做好朋友吗？奶茶，以后我们两个就是最好的朋友了。你刚才说我才是你最好的朋友呀。你就一个小饼干，谁要和你做朋友啊？来，我们一起玩点小游戏。哇，彩蛋超多。可是我只有一个小饼干了。